飞机坦克明明比人形兵器更合理，在高达世界中为啥又那么不堪一击呢？今天就来给大家看看高达 UC 宇宙真正的主战场上，联邦军的坦克部队是如何击败扎古的吧。一开头，名为白色食人魔的扎古拿着120毫米扎古步枪对着联邦士兵就是一枪，按照我们现代人的理解应该是一炮哈，也算是大炮打蚊子了。这场战斗发生在 UC0079年7月的欧洲战场，吉翁对地球展开大规模入侵，作战总指挥基切利亚扎比，也就是紫色老太婆，将其称之为天降雄鹰，这是二战期间德国空降列兵空降成功的作战用语。所以说 UC 宇宙里边每一个细节都在告诉你，吉翁就是德国纳粹。由于此时的联邦作战体系陈旧，面对突如其来的 MS 只能节节败退。这里还给到一个训练画面，使用的还是传统的坦克战壕。此时的地球联邦已经用上了61式坦克5型，也就是传统61式坦克的改良型，使用油电混合动力，车身加长到了9米，拥有6对负重轮。当柴油引擎全力运作的时候，可使61式坦克在地面上获得超强的机动性，同时装备了2连装155毫米滑膛炮，使其面对扎古的超高张力钢也能拥有足够的破坏力。由于车体自动化集成度较高，自动装弹装置省去了装填手的位置，通信与火炮全部交由车长负责，再配上一个驾驶员，只需要2人便能完美驾驭。出色的设计再配上经验丰富的联邦坦克手，在面对吉翁的马迭拉战车时，基本上是能在他们面前横着走的。毕竟宇宙居民对传统陆战的知识还是太匮乏了。联邦本次的反攻作战本来呢也是想通过调虎离山之计骗走吉翁的 MS 部队，对吉翁的菜鸟陆战部队展开毁灭打击，但不幸被吉翁方面识破。联邦的坦克部队在白色食人魔部队的埋伏下丧失了1半以上的战力。联邦军中号称死神的坦克手杨德尔中尉计划用假情报引诱敌人出击，并对白色食人魔部队展开报复打击。而吉翁的白色食人魔小队队长在明知是计的情况下，果断选择将计就计。说白了，两边的 Ace 就是想硬碰硬打一架。开战地点则是前不久联邦刚败退的地方。杨德尔等人埋伏于残骸之中，使敌人的热源侦测失效，在敌人踏入包围圈的那一刹那展开全方位围攻。此时是8辆61式5型坦克对抗3台扎古2，坦克的第一轮齐射并未获得什么战果，而扎古火箭筒在仅打出第2发的时候就成功击坠了一辆61式坦克。同时扎古2进一步接近坦克车队，我们可以看到扎古的盾牌硬度还是相当可以的，在恰当的受击角度下可以直接摊开155毫米滑膛炮。眼见对面接近，联邦方面的坦克队选择后退，继续拉开距离，但还是被扎古抓住空隙，用120毫米扎古机枪直接扫爆了一辆坦克。慌乱中坦克发生碰撞，直接成了待宰羔羊。此时坦克车队只剩下5辆了，而扎古部队方面还是无伤的状态。接着扎古利用立体机动性优势再击坠一台坦克，但扎古小队因此呈现分散态势。坦克车队抓紧机会对眼前的扎古打出燃烧弹，扎古慌乱之中直接摔了个老太太钻被窝。另一边的扎古见状紧急赶来支援，又一辆61式报废，此时成了3v3。坦克车队赶紧打出闪光弹应对，并对扎古展开炮击。前2发炮弹打在扎古的正面装甲较厚的地方，未能击穿装甲，而第3发则是直接命中扎古的主监视器，第1台扎古应声倒地。而联邦的坦克手还没有来得及高兴多久，就被赶来的扎古一脚踢飞，并直接踩爆。这里的作画失误其实挺大的啊，9米的坦克跟18米的扎古在画面中的比例完全失调。而且要知道61式坦克也是有40吨左右的重量的，算上炮弹和燃料，轻松突破50吨那是没问题的。被一台60-70吨的扎古如此轻松的踢飞，也是挺不合常理的。就是相当于120斤重的你轻松踢飞了100斤重的足球，你想想吧。而这一画面在复仇的安魂曲中也有致敬。此时两边是2对2，坦克部队展开机动战，绕着扎古开始转圈，并放出烟雾弹，让对方失去视野优势。而一辆坦克也在迷雾中撞上残骸，被听到响声的扎古击坠。仅存的杨德尔车则趁机绕到扎古正面，利用残骸制造倾角，超近距离直击命中扎古的驾驶舱，战局来到了1对1。在成功躲避了扎古数发火箭弹之后，61式坦克选择与扎古正面交火。悪夢の中で場面を見ていた。だが、いつもその結末はわからない。死に俺は勝ったぞ。これで悪夢と王様に
联邦军的2个战车队应该是8辆坦克。然而呢，杨德尔他们其实是不在编制内的，也就是说这场战斗实际上是有9辆6·1式参战的。说话间，最后一台扎古也被击破，而6·1式坦克呢也同时报废。这场仗打下来，可以说是扎古与坦克的战损比达到了1:3。对于联邦军来说，如果能保持这个战绩，别说1:3了，它就是1:5，其实都是能硬吃下来的。这也是 UC 战争中的一个缩影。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被无数人奉为经典的真实系高达战斗究竟是什么样的？分かってる。以後の通信は指向性通信で行う。ライトは消せ。レーザーセンサーと赤外線モニターに切り替えろ。光这几句一般观众不会细究的台词，里面就有着相当多的门道。刚到地球男主天田侍郎被任命为08M 小队的队长，他们这个小队buff 也有点多，一个是在之前的战斗中好几任队长都挂了，另一个呢是新加入的队员中还有一个叫山大斯的队友克星，而刚到地球的侍郎呢又总怕手下瞧不起他，所以虽然战前训话说着想要大家避免英雄主义行为，能活着回来就好，可自己上了战场呢却主打一个没战绩不收工，可以说呢这一战在玄学上面也是叠了不少的 buff 啊。随后小队出击，配置为3台陆战高达以及7·4式气垫卡车1辆，他们的具体设定咱们随着战斗一起说。这一战是侍郎来到地球以后的首战，其实他是宇宙殖民卫星赛德2的军人，有着丰富的宇宙战经验，在本作第1集刚登场时就驾驶着铁球与一台试作型高机动扎古打出了同归于尽的战绩，相当于你拿着棺材板打赢了拿战戟的敌人，这个含金量懂的都懂啊。可刚到地球的侍郎却对大气圈内的作战方式一无所知，一上来不装空调的陆战高达就给身穿制式驾驶服的侍郎上了一课。要知道片中的作战地点可是东南亚，虽说是晚上，但对于坐在铁箱子里身穿全套驾驶服的驾驶员来说也是够喝一壶的了。我小时候看这一幕的时候也是无比惊讶，那真的是从来没有想过高达这种高科技产物可能会存在没有空调的这个选项。这里还有个细节就是这个闪烁的小点儿，大家记住一会儿要考的。随后08M 小队的资深队员卡莲提醒侍郎，隊長、なんだ。そろそろ防衛ラインから出ます。ここから先は無線封鎖を。其实这句话的重点并不是上战场前要开启无线电静默，而是这里居然能够使用无线电。要知道在高达 UC 宇宙的设定中，米氏粒子是可以相当程度的屏蔽雷达波以及无线电波的，因此呢大多数高达有关的战争我们都是默认在高浓度米氏粒子环境下的。然而呢剧中这里却可以使用无线电，也就是说这里的米氏粒子浓度很低，可以说呢是制作组特意描写了在非米氏粒子环境下高达作战的细节。快要被热晕的侍郎听到提醒才反应过来，赶紧下令，分かってる。以後の通信は指向性通信で行う。ライトは消せ。レーザーセンサーと赤外線モニターに切り替えろ。指向性通信很好理解，正如其名，大家可以理解为是使用特定范围与频率的通信方式，比如激光通信等。关闭灯光呢也好理解，晚上作战嘛，开灯等于暴露自己。而雷射感应器和红外侦察仪可就要好好跟大家解释解释了啊。首先是雷射感应器，其实就是激光感应器。再来说说红外侦察仪，由于是夜间作战，因此一般都会使用红外侦察设备。而红外侦察呢，一般分为主动和被动2种。主动侦察是发射红外线，依靠目标反射的红外线进行成像，从而观测到敌人。因此如果启用红外侦察仪，就很容易得知敌人正在使用红外侦察，并反侦察到敌人的位置。而被动红外侦察则是利用任何高于绝对零度的物体都会向外辐射红外线的物理现象来进行夜间观察，只不过呢成像会很模糊。那么侍郎这里命令的启动红外侦察仪，其实呢也是红外电子战的一部分。所以说高达为什么要有头呢？大家把高达的头理解为这个玩意儿就不难理解了。其实高达的头就是一个高集成的电子战设备。陆战高达虽然阉割了不少高端电子战功能，但基本的电子战能力还是有保留的。而刚才侍郎提到的雷射感应器和红外侦察仪，其实呢都是防御性手段，并不是要进行主动侦测，因为他们队伍里边有一个更强大的侦测帮手，那就是那辆7·4式气垫卡车。它配备了地表声纹探针，可以利用主动声波来测定地表震源的位置，原理类似海中的声纳装置。因此呢在剧中我们可以看到，操作员需要在安静的环境下才能准确分析出敌人的声纹类型，这是在各种雷达都无法使用的情况下最有效的侦测设备之一。在侦测到敌方有2台扎古且明确了其大致方向之后，
侍郎便一股脑的直接打开灯冲了出去，想要吸引敌人的火力，以高达的抗击打能力为基础，快速解决战斗。而此时呢，先前出现的闪烁小点再次出现。现在大家知道了，这原来是一个可以用来锁敌的光学探测器。在另一侧的扎古通过这个探测器，直接能从另一个方向对高达展开进攻。侍郎由于不熟悉重力作战，直接摔了一个狗啃泥，给另一边的卡莲看的那叫一个着急啊，心想我新提的队长啊，这是一上任就不想活了，赶紧上前协助，并让队长关灯，还留下一句あなたの腕では無理だと言ってるんです。好家伙，这一下侍郎更来气了啊！本来想给手下露两手，失败了不提，还要被女人说不行，这下更是加深了对人头的渴望，也不管敌人是诱敌深入还是什么，就一股脑的追了上去。结果呀，中了敌人的埋伏。此时在一旁好不容易组装好加农炮的山大斯见队长被埋伏了，赶紧抡起加农炮就冲了上去，先是拿月神钛合金硬扛了几发扎古机枪，接着把180毫米加农炮当投掷武器扔了出去，然后冲上去一个下筋拳，直接掏出光束军刀废掉对面的武器，再按一个骡子突刺解决掉了对面的驾驶员。这一通操作过后，连山大斯自己都吃驚了，这就是高達吗？这运动性，这反应速度，这动作编程，简直是吉姆没法比的。こないだはジャスティスだったから負けたんだ。デスティニーならお前らなんかに。见山大死都收了个人头，侍郎更是急得火急火燎，赶紧追上另一台扎古来上几枪，眼看命中了对方的肩部，就要上去收人头的时候，谁想敌人直接一发闪光弹把高达给照瞎了。可侍郎呢依旧不甘心，没有选择跟队友一起撤退，反而是一个人跟了上去。卡莲他们回基地的路上才发现，我操，我那么大一个水灵灵的队长呢！由于侍郎追得太远，队友根本联络不上。よー、カレン、今度はたった1日か？いじめすぎたんじゃねえの？それとも何かのたたりか？这家伙玄学果然是玄学啊，真实戏也拦不住。再看侍郎那边，由于没能发现敌人的行踪，他只能找地方先休息一下，给自己散散热，像小猪佩奇一样洗了个泥巴浴，让水蛭清理了一下自己的血气方刚，又喝了几口少女汤，挨了几颗枪子，才发现自己的变态行为之后，终于因祸得福的发现了敌人的行踪。于是呢，赶紧埋伏在敌人的行进路线上，想要来一个守株待兔。此时的他愣是像一个新兵蛋子一样，在战场上紧张的要命，眼见敌人进入射程范围，直接几枪散射，结果对面苍啷啷宝斧出鞘，这日子我不过了，吓得侍郎还又是一顿乱射，这才终于把对面给打趴下。到这儿呢，08M小队中的陆战高达首战也终于结束。如果大家对这类战斗解说视频感兴趣，希望多多点赞支持啊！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咱们下次再见。Zeta 高达是超级系，它为什么能够把敌人定身呢？自打独角兽播出，当 UC0096 也被列为正史之后，看独角兽的新 UC 粉便与老 UC 粉之间出现一个争论不休的话题，到底什么样的动画表现才叫超级系？其中呢，高达 Zeta 算得上是老 UC 作品中被攻击最多的典型了，就是因为里面头一次出现了新人类靠意念左右战斗的情节。这里啊，我不会去直接下定论，它到底算不算超级系，我就把它的原理跟大家说一下，大家自己判断是不是吧。在高达 Zeta 中出现了一种能够辅助驾驶员驾驶 MS 的装置，名字叫做生物传感器，它属于一种准赛可缪装置，你也可以简单粗暴的理解为生物传感器是阿纳海姆这边研究的阉割版的赛可缪装置。其特点呢是在接收到驾驶员的脑电波后，可以迅速的驱使四肢做出相关动作，有点类似于精神感应框架的感觉。而其对外输出信号的能力在设计上来说是很微弱的，也就是说呢，生物传感器更加注重机体内部的信号传达，并一定程度的阉割掉了米氏粒子通信等能力。所以啊，像高达 Zeta 中，卡缪在极度悲伤的情况下开启精神护盾和砍出400米长刀，都可以视为在驾驶员强大的脑电波影响下，生物传感器正式启动后的功能。若要找一个符合剧中科学设定的解释，那大概啊就是脑电波通过生物传感器扩大，影响了机体周遭的米氏粒子，使其以特定的规律排序，形成了爱丽场，不但能够反弹光束，还能极大延长光束军刀的塑形尺寸。而在打希洛克时，由于铁奥也搭载了生物传感器，而此时卡缪超强的 NT 能力被完全激发出来，因此呀，他也受到了卡缪脑电波的影响，使希洛克丧失了操作铁奥的权限。
说白了呀，就是脑电波太强，把对面的生物传感器给吓尿了，不是把对面的生物传感器给劫持了。这时呀，很多人好奇了，生物传感器不是阉割了对外传输的能力吗？这个呢，其实是生物传感器的另一个功能，那就是能够感知并吸收周遭的生命力。在 UC 宇宙中，当新人类或强化人死去的时候，如果它的脑电波足够强大，是可以以特定的形式继续存活在宇宙中的，也就是咱们俗称的宇宙男女鬼。当卡缪与希洛克决战的时候，可以说是吸引了相当数量的宇宙女鬼前来助力。在吸收了这些宇宙女鬼的生命力之后，生物传感器才进一步扩大了自己的影响范围，大概是这么个原理。所以这么看下来，生物传感器的创造护盾以及劫持同系统的能力，确实与独角兽身上的精神感应框架是类似的。ジオ、動け。ジオ、なぜ保管。フェンリル。私がわからないのか。只不过呢，没有独角兽那么夸张就是了。卡缪顶多是通过生物传感器让对方的生物传感器宕机，独角兽呢是直接把敌人的武器为我所用，还是要更强悍一些的啊。至于独角兽的那些其他集大成的 NT 能力，那就是另一个话题了。那么你觉得高达 Zeta 这种剧情表现算不算超级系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小豆豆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疑点重重，伏笔满满。飞警驾驶员身世揭秘。影片一开始，上级下达了命令，让主角014潜入敌方势力，窃取一台机甲。为了配合任务，主角被临时改名为陆回，而主角呢，则称呼上级为父亲。这是一个伏笔啊，咱们稍后揭秘。从第三方视角解说得知，陆回这个名字有很多身份，与各国军事组织、战争贩子都有联系。但是呢，很多陆回的结局都是被宣告死亡。相信从这里大家也隐约猜到些什么了吧？此时呢，有一台所谓他的专用机出现，3代解线机飞警。这是一台主打近战的刀机，虽然像肩膀和大腿处都覆盖有大片大片的装甲，然而细看的话就会发现，像腰部这里是非常纤细的，而且呢还有外露的液压杆细节，小腿后方这里呢也有外露的骨架以及喷口单元。你再细看这个小腿曲线以及膝关节这个大圆形内构，这时肯定有小伙伴要惊呼 BBTS 了吧？武器呢也是以2把刀为主，在游戏中呢还可以通过鼠标左右键配合派生出不同的连段，打起来非常带感。背后的喷口设计呢也是很带劲，高速飞行时的速度感直接拉满。飞警呢是由星火重工打造的，而这个星火重工所属的联盟，在该游戏的世界观中，无论是文化底蕴描述还是外交手段等，都与现实世界中的中国十分相似。那么到这里我们也能理解为啥要让主角改名为陆回了，因为与当地文化更契合嘛。不过呢，这还不是唯一的原因。我们发现主角坐上飞警之后，便自动解锁了诸多防盗程序，直接进入启动状态。那么这台他的专用机的那个他与陆回究竟是什么关系呢？这又是一个伏笔哈。咱们接着看，之后为了逃离基地，飞警与追击而来的机体展开战斗，几个游戏中常用的技能和套路悉数登场。随着敌机被击坠，飞警也被主角成功夺取。这里还有个细节背景中的这张照片，看轮廓与王牌档案中的这位那是惊人的相似，大概率是未来要推出的技师提前露脸了。陆回先生还是照旧，燕麦拿铁。我来过这里吗？这一段剧情呢，则是进一步实锤了。除了主角这个陆回，可能还存在其他的陆回。此时呢，面具男登场，在打斗中，主角014问出了一个关键问题：女王蜂计划是什么？这里呢，我给大家简单补充一下背景设定在游戏中的这个世界，由于有着大量 EIC 晶石的存在，普通人接触到呢就会感染上病毒，丧失空间认知能力，分不清远近高低的那种。而在众人之中，出现了一部分不会感染病毒的人，而且还能从晶石中读取出更多的额外信息，被大家称为奇迹之子。于是呢，很多国家都希望能够量产奇迹之子。那么我没有猜错的话，剧中这个不像好人的老板，也就是开头被主角称之为父亲的人所开启的女王蜂计划，就是要量产奇迹之子，还要让他们拥有强大的作战能力以及无比忠于女王的灵魂。而此时呢，再看主角的原本名字014，谜底似乎呼之欲出了随着面具男的进一步提醒，主角隐约回忆起自己记忆被操作的画面。说话间，开着3代机的主角被开着2代机的面具男击坠，面具男呢也露出本相，正是主角苍老后的样子，并带领着主角来到飞警特装型的面前。接下来面具男也说出自己要拉拢主角的原因。主角014是诸多陆回中的一个，也是最强的一个。而一开始主角去夺取的飞警，所谓的他的专用机，我觉得应该就是面具男曾经驾驶的专用飞警。由于男主是面具男，也就是真陆回的克隆体之一，
生物特征相同，因此男主也能顺利夺取飞井。接着，面具男与主角一起杀向他们的父亲阿德里安的总部，希望救出母亲，并探寻整个计划的真相。整个角色 PV 看下来，大概剧情走向就是这样的。至于他们的母亲究竟是为何会变成那样，以及真路回的过往故事和与父亲相见之后会发生什么，这些悬念呢，就只能留到后面的游戏中剧情推进来慢慢解锁了。说实话啊，要是能直接拍成动漫来看，那就更好了啊！求求解线机赶紧把动漫搞起来吧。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见。高达 C 的明明是偶像剧，战场细节却多到爆炸。就比如 C 的宇宙的战舰到底是核炉还是电池，在这场战斗中呢，居然就有暗示。先来说一下这场战斗的背景，在赫里奥波利斯殖民卫星被摧毁之后，大天使号开启逃亡之旅，为了防止被敌人侦察到，只能暂时静默飞行。可由于初速度较低，这样潜行下来，可能还没到己方基地就得被对面找到。于是呢，马流下令发射诱饵弹，打向月球表面的大西洋联邦总部，自己则短暂启动主引擎，逃往王八要塞。可没想到，这一切都被客队看穿，直接命令纳斯卡级在前方拦截，劳拉西亚级在后方追捕。从双方探测彼此的方式，我们也可以得知 C 的宇宙中，由于有中子干扰器的存在，雷达很容易受到干扰，所以战舰大多以激光探测为主，通过对比采集到的热纹来判断敌人的信息。马流下令在2台 MS 出击的2分钟后再启动主引擎。这里有一个设定，大天使号必须要启动主引擎才能进行一切高耗能的部署，而一旦大天使号引擎有出力，敌人呢就会锁定大天使号的热纹，并立刻进攻过来。另外呢，看高达时还有好多人好奇，高达推进力那么强，干嘛还要弄弹射甲板？其实呢，能源这方面永远都是能省则省的，就像你刚开空调那几分钟，耗电量会比持续运行半个小时还要多一样。想驱动几十吨的铁块快速飞行，启动耗能依然是不能被忽视的。更何况出击时速度够快，也能避免被敌人蹲点点爆。而剧中这里则是展示了另一个用途，静默飞行。由于大天使号搭载了最先进的电磁弹射装置，所以当木叔需要潜行接近敌舰的时候，出击时的弹射呢就能够提供相当不错的初速度。为了进一步掩护木叔的潜行，大天使号还直接给对面来了一发洋电子炮。这么远的距离下想命中其实是不太可能的。真正的目的呢，就是为了通过洋电子炮的高能反应，掩盖住木叔出击后的进一步加速动作。而当洋电子炮打完之后，木叔则关闭引擎，开始正式的静默飞行。这也是为什么后面木叔都钻扎夫特战舰屁眼子了，才被对面发现。掩护木叔出击以后，杰拉驾驶着强袭也紧跟着出击。由于作战目标是保护大天使号，因此选择了机动性较强且盾牌较大的空战装，希望通过与敌人的周旋，拖延到木叔成功偷袭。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双方的战力对比。我方大天使号1艘，强袭高达1台，莫比乌斯零式1架；而扎夫特方面，纳斯卡级高速战斗舰1艘，劳拉西亚级战舰1艘，以及被夺走的圣盾、决斗、暴风、迅雷4台高达，3对6，优势不在我。在得知战力如此悬殊之后，咱们来看看巴基露露是怎么部署的哈。首先是装填导弹，大天使号一共有24个大型导弹发射口，可以装填对舰用的巨锤飞弹、大气圈内用的对空飞弹、袋熊以及扩散弹等等。这里特意说装填13到24号，而不是1至12号，也是怕观众在没有看设定的情况下误以为只有12个导弹口。而另外12个发射口呢，还未选择装填。接着巴基露露下令，レーザー照準いいか。はい。ミサイル発射管13番から18番。停。7番から12番。スレッジハマー装填。19番から24番。コリントス。停。分段攻击，延缓敌人推进的同时，准备好对舰导弹，应对随时可能进行的战舰战。此时吉拉和阿斯兰玩起了2人转。再看大天使号这边，当敌人突破第一波导弹迎击以后，大天使号便使用线性大炮来进行连续射击。线性大炮其实就是磁轨炮，由于发射不需要多高的能耗，且弹丸还可以直接供给，因此呢，它是大天使号除了防空炮以外射速最快的武器，同时呢，杀伤力还很强。没有 PS 装甲的 MS 基本都是一击就能给干报废。此时吉拉和阿斯兰还在2人转，连以扎克都看不下去了，赶紧上去给2枪。另一边，为了尽可能减小高达主武器的伤害，大天使号发射反光束炸弹，可以在指定区域扩散反光束粉尘，极大降低光束武器的威力，同时还让地狱标自动攻击，创造弹幕。
再以小型对空导弹进行追击，给迅雷的 PS 装甲造成了不小的能耗。当迪亚哥趁机接近，并用光束武器攻击大天使号时，我们看到有的光束直接被之前的反光束粉尘给消解了，而就算是有一枪直接命中，也未能击破大天使号的基层装甲。这里还有一幕基层装甲散热的细节，这也是基层装甲防御光束武器的一个原理，直接将热量迅速传导至战舰全身，以最快的速度恢复装甲的抗击打能力，对光束武器和实弹武器都有相当的防护效果。其实 C 的宇宙的基层装甲是相当昂贵的，一般只有 MS 盾牌正面会配置基层装甲，而基层装甲呢又是种面积越大效果越好的玩意儿，所以当军方花大价钱给大天使号几乎铺满了基层装甲之后，才有了不沉战舰的传说。剧场版这会儿先不提啊。而 MS 盾牌呢，由于面积较小，则会加涂抗光束涂层，辅助防御。话说两头，吉拉空战装啊确实起到了作用，在战场上一顿乱窜，以扎克就是打不中。吉拉低头看看通讯设备，没有得到任何进一步的指令，只能尝试对决斗进行还击。再看大天使号这边，由于弹幕覆盖较好，暴风的实弹武器难以造成威胁。尼高尔见舰底只有豪猪阵能够覆盖，便建议迪亚哥一起去攻下三路。面对敌人的接近，大天使号超强机动性的一面也被展现出来了，直接旋转一个大倾角，用主炮进行射击驱赶。虽说大家只夸神舵手，大天使号这逆天的机动性却往往被忽视了。吉拉这边由于是第一次进行这种正式战斗，还只是会一顿乱射，以扎克见对面菜鸡一个，直接苍啷啷宝刀出鞘，追着强袭啊就砍过去了。这里也凸显了光束军刀的好处，在追击过程中，由于吉拉乱开枪，能量已经见底，而与他作战时间相同的决斗却根本没有这个问题。当然，这主要也是因为此时的伊扎克是技高一筹，所以敢拿近战武器上去莽。而阿斯兰此时呢，依然在 OB。随着时间的推移，大天使号已经进入正面拦截的纳斯卡级主炮火力范围之内。眼见对面激光雷达已经锁定本舰，巴基露露急的想直接一发洋电子炮先给干过去。马流想着木叔还跟那儿飘着呢，赶紧压下巴基露露的指令，再等等，再等等。但眼看扎夫特前后两艘战舰都已逼近，吉拉呢又被敌方的高达包了饺子。就在这最危急的时刻，木叔到达了纳斯卡级附近，直接从船底接近。此时虽然克鲁泽通过感应预算到了木叔的偷袭，战舰也来不及做出反应了。只见木叔一个胜利冲锋加火炮齐射，摧毁了对面的引擎。紧接着打出一发钩索，借由惯性来了一个大掉头，顺利撤退，整个动作一气呵成。恩迪迷翁之鹰的名号岂是浪得虚名。这里还有个细节啊，纳斯卡级在爆损时说第5纳冷层受损，钠冷却剂系统在现实中呢一般用于中子反应堆之中，这也是暗示了 C 的系战舰用的就是核反应炉，中子干扰器干扰的是裂变反应，而战舰使用的是聚变炉，这一点设定呢也有提及。马流见木叔得逞，赶紧下令洋电子炮也跟上。纳斯卡级主引擎被毁，只能使用侧向喷口躲避洋电子炮。由于战舰基本已经瘫痪，怕大天使号和高达趁机摧毁战舰，所以让其他 MS 撤退，终止战斗。而大天使号这边呢，也并未选择追击，而是全速向王八要塞前进。以扎克这会儿可是急了，我们6打3，怎么给玩成这样了？直接无视双方的撤退信号，坚持要弄死强袭以后回家开袭。イザーク、撤退命令だぞ！うるさい、腰抜け！这边由于吉拉挥霍无度的滥射，强袭的电池很快便没电了，导致 PS 装甲罢工。就在此危难时刻，阿斯兰出手了，一把紧紧抱住吉拉，走，跟我回屋。这里的镜头极其阴间。何をするアスラン！この機体捕獲する！何だと！命令は撃破だぞ！勝手なことをするな！捕獲できるものならその方がいい！撤退する！アスラン！木叔得知吉拉的 PS 装甲没电还被抓以后，让大天使号发射炮装装备，一个是炮装背包电量多，可以给强袭充电，另一个呢则是后方还有正在追击的劳亚西亚级，想顺便一并把它给解决了。这边吉拉被抓以后一直用言语抵抗，简单来说就是哎呀不行啊，我不能跟你走之类的呀什么的。阿斯兰此时也是硬气到不行，表示你再逼逼我就射你了啊，给吉拉吓得顿时哑口无言。眼看阿斯兰就要抱得美姬归，突然天降猛男，木叔及时赶到，对着阿斯兰就是一顿乱射。虽然 PS 装甲能够免疫大多数实弹攻击，但圣盾变形以后，装甲相对薄弱的关节就会外露。我们对比模型和动画就会发现，木叔击中的正是圣盾变形之后外露的大腿根关节，因此圣盾此时是实实在在的受到了损伤。阿斯兰也是怕没有 PS 装甲的吉拉被误伤，就选择放开了吉拉。木叔这会儿可能是偷袭敌人得逞，气力直接干到了150，加上那是客队的船，气力更是有可能来到了170。为了掩护吉拉换装，愣是一个人驾驶着 MA 跟4台高达打得有来有回，自己还没受伤。想想一开始木叔同样驾驶 MA， 面对客队的溪谷时，愣是被客队削了个秃。
说时迟，那时快，镜头来到大天使号这边。ファジルール少尉、タイミングは任せます。了解。艦のコントロール、こちらへ。レーザーデジネーター、オンライン。ストライクとの相対速度を合わせ、カタパルトの射出モーメント制御をランチャーストライカーのコンピューターに渡せ。这也是说明了，即便是背包上也是有独立的计算机的。随着炮装弹出，对后世影响极大的 C 的第一次战场换装即将上演。而就在此时呢，以扎克追上来，想给没电的强袭最后一击。这时很多人好奇，为啥不用光束枪，非要打榴弹呢？其实啊，别看强袭换装时好像静止在原地一样，那只是参考旁边相对速度差不多的炮装，实际上二者的飞行速度还是非常之快的。用光束枪要是打不到，那就成1-3枪了。忘れてた。私も赤なのよ。而榴弹在锁定敌人之后是有制导的，可以万无一失的打中对面，爆炸威力啊也足够强。只可惜榴弹的飞行速度啊终究还是太慢了。完成充电的炮装强袭，直接一炮干废了决斗高达的一条手臂，以扎克跟强袭的梁子也就此结下。尼高尔他们见对面一下能打出这么多又红又粗的光束，赶紧带着以扎克就你给路加油了。那么接下来啊，请大家欣賞双方战后结算画面。貴様どういうつもりだ。お前があそこで余計な真似をしなければ。とんだ失態だよね。4機でかかったんだぞ。それで仕留められなかった。こんな屈辱があるか。おい、ほら、イラ、ヤマト。もう終わったんだ。もうとっとと出てこいよ。お前も俺も死ななかった。船も無事だ。上出来だったぜ。那么想看更多高达战斗解说，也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哈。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我们下期再见。不知有多少小伙伴跟我一样，觉得 C 的 Freedom 剧场版中非凡强子那把武士刀啊特别违和，感觉这只手要是换个高出力的光束步枪，甚至啊哪怕是类似命运那样的对剑刀，看起来可能都顺眼不少。那为什么非凡强子一定要配把武士刀呢？这里啊咱们从电影设定以及造型设计两个角度来讲一下。首先来说设定方面，非凡强袭自由的这把武士刀名叫不都御魂。我当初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啊，下意识的会联想到异端高达那把菊一文字，以为这是要跟外传联动，让外传粉丝狂欢一把。其实啊，类似的事儿之前就有过先例，比如我最喜欢的角色以扎克的女朋友失和，对比老版和重制版镜头啊，我们就会发现制作组在不少地方都见缝插针的加了些失和的镜头。毕竟啊，那是我最喜欢角色的女朋友嘛，制作组怎么也得给我点面子，是不是？そうだ。而这次的非凡强子的武士刀却与外传没有半毛钱关系。按照导演福田的话来说，就是这把刀使用了非常珍贵的金属，只有在奥布海域周边才能够采集到，那就不奇怪了。剧中的奥布映射的就是现实中的日本，福田啊这是在暗示日本乱倒核废水，把周边的矿物质都给弄变异了，所以呢动画中的奥布才能挖到这全宇宙都仅此一家的金属，就跟哥斯拉是一个原理，只有挨了原子弹并被多次拿来做核试验的日本才能发现这种玩意儿。而由这么特殊的金属打造的不都御魂是一把不会被任何光束干扰的漆黑之剑，原本是打算装备给拂晓，以贯彻免疫光束这一特性的，结果剧场版中为了对付黑骑士的 FT 装甲被吉拉给拿去用了。这时可能有人好奇了，为啥对付 FT 装甲还用这把铁刀呢？ FT 装甲的全称是Armor， 可以翻译为豪威威科技装甲。豪威威是1000万亿分之一的意思。该装甲可以通过纳米级粒子层实现半永久性的光束偏折，无需电力供能也能维持该防御效果。同时它也具备一定的实弹防御能力。怎么说呢，无论从设定上还是剧情表现上，都是类似 PS 装甲和八致镜的结合品，算是在实弹防御和光束防御之间找到了一个平衡。虽然啊对光束防御没有拂晓那么强，但一般的小水枪呢也破不了它的防。虽然对实弹的防御也没有 PS 装甲这么皮实，但一般口径的炮弹甚至是导弹也都能防御。最主要啊是它还不耗电，可以说是在面对以光束武器为主的强袭自由高达时是非常有奇效的一种装甲了。可最后遇到非凡强子时，无论是可以让原子崩溃的头炮，还是不都御魂这种顶级的实体武器， FT 装甲在面对光束以及物理上的最极端进攻时都无法防御，这便是设定层面上的非凡强子带武士刀的解释。接下来咱们说说造型方面的。据说啊，在非凡强子带着武士刀刚面世时，尽管国内的朋友们大多数会觉得挺别扭，但在日本的网友看来啊，
这个好像并不是那么违和，反而还觉得很带感。这个可能真的是跟审美习惯有关了。众所周知，高达在设计之初是大量参考了武士盔甲元素的，同时呢又有不少机设，尤其是那些带太刀的机体，要么是身体呈仿人类身形的设计，要么是更加突出了武士铠甲的元素。因此他们虽然是机甲，但拿起太刀来却一点都不违和。可非凡强自全身上下机甲风拉满，在咱们看来跟武士刀那是没有半毛钱关系。可能日本的观众们看到这种外观依然能联想到武士，所以觉得挺自然的吧。我这里呢虽然没有非凡强自，但刚好有一台藏湾阁的须佐之男，也是一款带铁骨的拼装模型。大家发现没有，它跟非凡强自有点类似，也是整体机械风格很浓，但偏偏配了把武士刀，乍一看感觉割裂感还是挺强的。其实就算是后方的鬼面叼着的这把剑，别看它是实体剑，设计风格也是跟机械结构是更搭一些的。而且呢，对比非凡强自，这须佐之男由于设定上就是日本神话人物，背后呢还有这个标志性的大光轮，所以看起来还算是有些设计元素在与武士刀相互呼应。这里呢，我们可以尝试把光轮去掉，只留本体和机械刀，或者是把两把机械刀合体成一把大剑，基本整体风格都是一致的了。相反，如果加上光轮，去掉两把机械刀，就算本体有很多标志性的机械结构以及裂甲的效果，或者说本体有那么几分海牛高达的韵味，但整体效果呢却依然还是不那么违和的。所以说呢，非凡强自最核心的问题，我觉得并不是机甲带刀很奇怪，而是身上没有任何一个元素可以和武士刀进行相互呼应。毕竟高达系机甲本身就很贴合武士铠甲了，稍微多给一点武士元素都可以把太刀融入进去，但非凡强自呢真的是就一点都没有那么你对非凡强自带武士刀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见。